we are proud because we can deliver our first car to the world. And we are delivering Made in Shenyang to the world. 春天呢，遭受了疫情，我们呢克服了重重困难。到这个8月份秋季啊，又迎接了呢3次台风。今年我们是个丰收年，我们一定要做到颗粒归仓，不让粮食水是一粒扔到地里，让我们中国人的饭碗多装一些我们的中国人的粮食。 就只有不断的提升技能，不断的创新，不断的让我们的产品来升级，满足不同客户的需求，那么我们才能过上更加幸福美好的生活。